他会将刚出生的亲儿子倒挂起来抓住右腿，然后慢慢的进入到恒河10秒，然后再将亲儿子拉出来。这个过程会反复的进行10次，因为当地人相信，经过母亲河的洗礼之后，自己的儿子就会变得力大无穷，成为一名伟大的战士，在战场上势不可挡。同时，因为有神的庇护，甚至可以让其变得刀枪不入，任何的刀剑都无法伤害他，任何的敌人都无法将他打败。但是他们忽略的一个小错误，当他把亲儿子进入水中时，因为是抓住了他的右腿小腿的部分，导致这部分并没有进入河流之中，所以右腿的小腿也就成为了他们的要害。